这次的卡努风灾造成的奈乡多处部落重创，也让一些居民因为土石流导致无家可归。日前，县长许淑华以及县议员林廷立就到春阳部落探视受灾居民。我们现在在春阳这一户呢，我们的潘小姐，然后还好呢，她在这个土石流下来的时候，她个人呢也是非常的镇定，所以把一些哈、这个土石流是如何冲进民宅的哈、还有它的水势是怎么流的哈、也全部都有把它记录下来。这次呢，所幸呢哈、并没有受到任何的这个人员的伤亡，那我们会来协助他，因为他目前这看起来这个房子已经是全毁的状态了，那也符合我们县政府这边来做救助的条件，那也希望呢我们赶快的把他安置到我们在埔里的平价住宅，那后续呢看他是要用这个新的地方来重建他的这个房子，或者是说直接来承购我们的平价住宅，我们都会来协助的。受灾居民潘小姐表示，这次的土石流灾害也造成他的房屋全毁，感谢县长以及议员的关心，也希望政府针对乡内所有的受灾民众都能够有一个好的安置方案，帮助他们渡过难关。非常感谢我们的县长、乡长、县议员，还有我们的国军官兵，对我这一家对非常的热心关照。那我们现在最希望的就是重建家园，然后再来就是边坡的部分的一个重建，还有水土保持，还有水沟，不然那个水一直继续下，这个房子就几乎根本没有办法用了哈。那我希望政府能够给我们更大的，不管是我还有所有的受灾户一样，同样的关照，给我们很大的资源跟辅助。县议员林廷立表示，虽然中央以及原委会针对这次的灾害共有2万元的补助，但是2万元能做的事情有限，而家屋的修建又是非常迫切，而且能够帮助部落早日回归正果的工作，因此除了与县长讨论后续的协助方案外，也希望中央可以给予实质的帮助，让受灾居民能够早日的回归正常生活。2万块能做的事情真的太少了，没有办法实质帮助到我们的受灾户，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不断的也请我们县府跟我们县长这边不断的做沟通反应，那还有我们中央这边也需要能够给我们地方多少的协助，其实我们这个会非常非常的迫切的能够得到中央的回应。那因为家屋的重建能够让他们真正生活步入轨道，我想要给予实质的帮助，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副议长潘一泉也希望中央单位针对仁爱乡灾后重建工作能够给予乡亲实质的补助，让居民家务能够早日修缮完成，回归正常生活。记者陈维一仁爱乡采访报道。